曾经有一位安迪跟我说，有你们这种爆血管中风，会不会超过10年的？这东家的名字也很好，东南西北的东，甲乙丙丁的甲，东家。我姓郑，名德富，今年58岁。我从事果菜农已经超过40年了。我从事农业虽然对社会的贡献不大，但是对我来说已经有很大的成就和满足感。我为什么会中风？是因为想就尽快的把贷款还清，所以我就从事两份行业：凌晨从事烤鱼店，下午从事款式留言。德富应该是很勤劳的人哦，很刻苦耐劳。当我在还清贷款一个月后，我出事。我是在一个没有血压高、血糖高、胆固醇高，突然间当天下午我去款式留言采了款式留，忽然间感到整个头晕，躺在坐椅子上就昏了，然后忽然间导致血管爆裂中风。当时是工人看到，叫隔壁的安哥来打电话叫朋友再去医院，也经过医院的抢救后，庆幸了从28天生存活着起来。我觉得他是很坚强哦，他的那个毅力是超强，他不能够走，你看可以做盐做这些劳力的工作啊，我们一般人真的是做不到。中风了，动作方面肯定是迟钝一点，而且现在因为我面对麻刺痛的，但是我每天还是忍住啊。认识他应该是从1年级到，应该有50年了，很随和啦。他的意志力很强，我很佩服他。能够在半边不移动的人，能够在回到这个农业上，务农都是比较辛苦的，因为阳光底下操作，然后要跟着时代转变，要怎样研究新的耕种方式。改良我们的，增加了我们的收入。最大的阻力是面对着成本增加、劳工短缺，在这一点，希望政府能够在成本上面援助我们，在外劳里面能够开放，方便我们申请。中风他可以做到这么样，很勤劳，很有毅力，精神也很好，才能够走到今天的这样子。我在我13岁的时候中风，去复诊的时候，曾经有一位安迪跟我说，有你们这种爆血管中风，会不会超过10年的？当时我心里想，10年不是很短，但是我也克服了，目前我已经超过了15年了，你我把它当作一回事吗？只要我快乐就好了，不放弃人生。如果你勤劳治疗，还能够恢复的，但是不能够，虽然不能够恢复100%，但是至少我们能够活动，生活自理，不需要靠别人，那个才是人生快乐。最大的支持我就是我的家人，尤其我太太和我的孩子，甚至每天早晨跟随着我来到巴里面工作，怕我以防万一出事。从一个不会农业的人，跟着现在已经可以从事包裹、砍香蕉，什么都可以了。我有2个孩子，一男一女，在我生病期间也自力的完成了大学的课程。对未来来说，我是想少做一点，因为体力有限。希望中风的病友们，你们不要放弃。你看我从一个半边不会动，之前从事农业，今天我还是一样能够像之前一样骑着摩托车载着香蕉环石榴抱上环石榴满街跑喷射农药，希望你们不要放弃，尤其家里人也要鼓励他们，不要放弃他们。这个精神它是给我们一般人可以一个是很好的学习榜样，尤其是中风者，他能够走到今天哦，我相信他自己在做着这个事情，自己让自己的身体好起来，所以哦，我希望他能够早日康复了。老婆，谢谢你不离不弃的，尤其在我生病期间，协助我照顾我的母亲。
也没有怨言，谢谢你，娶了你是我这人生最大的福气。如果有来世的选择，我还是喜欢从事这行业，因为我太热爱这个大自然环境和泥土。